眼下，河南商丘孙福集乡黄河故道湿地保护区的万亩荷花正在盛开，放眼望去，碧叶连天，娇艳的荷花随风摇曳，水蛭、白鹭、燕鸥，众多鸟儿时而展翅翩飞，时而在荷叶上休憩，欢鸣一片，生机盎然。虽是烈日炎炎，却抵挡不住游客们赏花的热情。